同时还从事中医推拿的宝妈。这10年来，我不乏会碰到各色各样的大病小病，以及一些日常护理问题，甚至看到很多宝宝因长期打针吃药，导致身体变差，从小就变成了一个药罐子，心痛不已。别的我不敢说，在应付孩子这方面，我很有自己一套方法，都是一些老祖宗留下的传统方法，不仅能有效的调理好宝宝小病，还能大大提高体质。我也非常乐意帮助大家，这些年我也帮助了上千位宝宝了。最近感冒咳嗽有痰的宝宝太多了，来问我家长一批一批的，有时候都不能及时回复大家，所以今天乔姐直接将咳嗽的止咳方子分享出来，连续吃2天就能好。自家宝宝咳嗽也是这方子给调理好的食材也非常常见，只需要准备材料：柠檬陈皮川贝母冰糖。1. 柠檬用盐洗净，去核切成片，陈皮切成条，川贝磨粉。2. 炖中洗净，记得把水擦干，放入冰糖、川贝粉、柠檬、陈皮。3. 盖上盖慢炖10小时左右，这里是不需要加水的本来柠檬是有很多水分的，和冰糖一起炖是不会粘锅的好了，完成。果皮味散发有点像柑橘的味道，稍放凉后倒入玻璃容器内，吃的时候温开水冲开，放冰箱可存放1个月。平时做1瓶放在冰箱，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咳嗽有痰都是管用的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